失眠其实是这个表现是因人而异，不同职业、不同年龄、不同体质，它都会不同的一些改变、一些变化、一些表现。我们单位有个同事啊，经常跟他一块出差，我在开会有时候经常碰到他，你看他坐在对面唠嗑，看看电视，那鼾声如雷。但过后你一说，他说：“哎呀，我没睡着。”其实我们经常遇到一些类似的患者，他们其实睡眠看着像睡眠很好，而且这个鼾声如雷，但是你所有这个房间有一些什么事情啊，或者周围人有什么动作，他都会知道，就是他睡眠不实。那么从中医讲，它就是一个有痰火扰心。为什么容易睡？为什么容易困？其实这种痰浊容易使人的这个阳气不振，容易蒙蔽清窍，容易使人经常困倦入睡。但是呢，他入睡往往这个心神没有安宁，睡眠当中又不会非常踏实。所以说尽管他睡着了，其实有一些事情他还知道。我的同事啊多次找到我说：“你开个方子吧。”我曾经给他开过3次方子。那么第一个方子是这个温胆丸，我们医院自己做的，是一个经方。温胆丸其实按照20味汤加了个枳实和猪乳，那么开始是非常好。但是一段时间以后，一工作一累，一上火，一有工作比较忙碌，又犯了。那么第2次方子，我用了一个黄连温胆汤，加了黄连，效果也不错。但是他这个人就是能吃能喝，愿意喝酒，愿意吃辣的，又犯病了。第3次我说你这个病吧难治啊，所以难治就是你不能够去除这个病的病因，本身就很胖，你还胡吃海喝，还净喝酒吃辣的，这样就使你这种痰热痰湿它不会去掉。怎么办？你必须配合。完了以后，我在这药当中，我可以给你加一点祛湿的药，加一点这个像灯心草，像这个茯苓泽泻，那么这些具有祛湿作用比较强的一些药物，果然它从第2天开始，第一个饮食清淡，第2锻炼身体了，那么3个月时间减了15斤，那么后来他这个打鼾也减轻了，那么睡眠也好了。所以说这个对于这些跟湿热痰湿痰火相关的一些失眠，一定注意到医患配合，那么这种疗效才会好，而且好了以后才会不再复发。